Freedom is a choice, and yet so many people decide not to be free. Without realizing it, who you're with and where you go have become such important memories. A film that turns a line, a plane, a fragment of memory into the images of one night in a foreign land. This is that film.下面那一层有2个马克杯，陶瓷的，然后2个玻璃杯，然后一个加热壶，虎牌的。下面是抽屉，抽屉里面有2包焙茶的茶包，2包绿茶，2个即溶咖啡。下面这是冰箱，里面的食物是自己的，饮料是自己的。
里面是六个衣架，2种不一样的。这边最旁边有一个除臭液，然后下面呢，下面有一个保险箱，然后旁边侧边有鞋板跟鞋刷，是他们的浴衣。是连身的，扣子，然后5分袖左右。马上有一个靠枕，然后2种枕头。这个第一个枕头前面那个很厚，大概有15公分左右，是羽绒枕。后面那个枕头呢比较重，它有2面，这一面是羽绒，后面这里是一球一球的。然后被子是比较厚一点的羽绒被，会很温暖的那种。气压跟支撑都不错，来看看。席梦思的。席梦思，床垫大概是20公分吧。看哪一个牌子的？白标的 Beauty Rest。哦，是白标的 Beauty Rest。对啊，常常看到有蓝色的啦，还有没有颜色的啦，好像有没有睡过黑色的？第一次睡到白标的。备品都在这个盒子里面，擦澡机、化妆棉、棉花棒、梳子、刮胡刀、牙刷。对，置物层架有2条浴巾，浴巾厚度正常，就是一般饭店会用的浴巾。然后下面是2条擦手毛巾。
洗的，它都是投100块硬币。它洗衣机是洗一次300块，然后不需要洗剂，它自己会帮你洗。无酒精的2台可以 BB， 西瓜卡应该也可以。所以要买一个红茶花妆的话，就先按它，然后到 BB 那边按一个交通器 IC 之后，下面会闪烁，然后再 B 就有了，就可以买。